今天依然是搞站顶器剁菜板异响，先给大家听一下声音啊。这个事情啊，我已经搞了，这是第3次了。第一次呢，换了一个品牌伊纳品牌的站顶器，换上去之后，剁菜板的声音更严重，怕死啊。然后采用更换皮带的方式啊，皮带更换之后呢，有所改善但是改善不大，因为我出去跑了一趟30多公里呢，在发现上坡的时候，它偶然在1500多转又发出那个啪啪啪的声音，加上呢我们的皮带慢慢是会拉长的，所以我觉得第2期视频换了皮带之后这个状况可能用不了多久，声音还是会发出来。那么这下我就搞了一个原厂的，大家看啊，广本的带子原厂站顶器换上去给大家看一下哈。站顶器的更换过程我就不展示在这期视频了，省得太长，大家不爱看。如果感兴趣，想要知道站顶器更换流程一些细节的我把这个视频做在下一期视频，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锃光瓦亮崭新的一根皮带之所以还要换站顶器呢是因为皮带原因已经排查完了大家看一下这个旧的站顶器它的指示箭头，你看我的车在这个位置，这连及格线都没达到正常的位置应该指示箭头在这之间在这个之间。也有车友分享了图片给我，我也给大家看一下他们正常的是什么样子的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们站顶器就会发出剁菜板的声音，啪啪啪，在下面的位置前几期视频已经给大家解释过原因了，现在我们就来更换新的看一看。好，看一下它的位置。这也不行虽然勉强在这个之间了这个支撑勉强在这个范围之间了，但也差点意思，扛不住用兄弟们差点意思虽然这样肯定不会响但是你用着这个，比如说站顶人稍微松弛一点，皮带稍微拉长那么1毫米，它不又回到那个啪啪啪那个剁菜板的声音了吗？皮带也是新的，站顶器还是原厂的。先启动一下吧，看看这个位置会不会变，不会变的话，反正凑合用是能凑合用，但是达不到人家优秀的状态。启动过之后这个指针位置是没变这样能凑合用，但是它就是不往那边不往内侧移动达不到标准状态，怎么回事兄弟们？同样的皮带车友用了，人家的位置板板正正标标准准的这个张紧器也是原厂的，难不成是我车有问题只能怪车有问题了是吧？你的皮带也没问题，换了2次了，张紧器换3个了，它怎么就不能到了那个正好的位置呢？我靠，又给大家看乐子了。就这样吧，我都难不成真要像车友说的换一个大号的轮子换一个大号的轮子当然没问题，但是它不正常我靠。